Hello， 大家好，那我们今天就来在我们的部落打荒野乱斗了。那今天的话呢，积分争夺战这边也有5v5模式了。那今天的话，大家看到这部影片的话，应该是2024年的1月1号，我们的这个新的一年的第一站啊，就决定来这个积分争夺战的冰雪公园走起了，没有问题。虽然这边还活在过去啊，因为我是这边的这个12月31号的这个过去人，好不好？我们来看一下5v5究竟会玩出虾米东西，然后看一下模式啊。我们这场先来玩一下这个艾米哦，5v5真的很嗨欸。他们接下来的话，就像波罗大是不是要主打一个那个各种环节5v5啊？我觉得5v5还蛮好玩的，可以再加个小兵之类，然后经济或干嘛，就变成另外一款游戏。哦，加油加油加油！那我们这个鸡灯战的话，就是比赛哪一队先杀比较多人这样子啊、哦。喷烂喷烂喷烂！哦，玩到他了吗？哦，啊完了，哇可惜，我原本以为我刚刚那边可以，我感觉要玩那种就是比较逃脱类型角色是不是比较嗨？完了，我进到一个阿力不打区啊 ，Steve， 他在里面控哎，好笑。哦，这个栅栏是防不住的，好笑。他们要变体枪了，对，进到里面就会变体枪哎，大家真的是千万不要进哎。哎呦，完了。换你们变体康了，完全没有问题，很是 OK， 你们死定了啦！是这个什么艾米的这个缓速通道，你们死定了，还敢乱走到里面去啊？再走呀！哇，全部都死在那里面呢，太好笑了！那个冰地真的是这个好恐怖的地方，冰地永远暗藏的危机。满地都是滑溜溜的这个冰块地哦，舒舒服服，直接打赢。我觉得好，原本想说要换个角，但感觉好像不用。我觉得艾米玩这个场地超强，好不好？超厉害，完全没问题，好不好？太好笑了。OK， 走起！哟呼！来来来，然后我怎么都没人。果然都藏在里面啊！噗噗噗噗！哇，大蜜蜂！哦，可是他开了大蜜蜂，但是我把他打死了。不是、啊，不是、啊，他杀我什么意思？怎么走出来？是我们家走出来是别人的人，而且我们家现在我们的人死了一片欸，我靠！我全吃啊！这场怎么了，各位？发生啥种事情了？怎么死这么惨？对面感觉没有比你们强啊？怎么了？还是他太准了？我是蛮准的。哦，好吧，我知道了。而且他一下超痛的，超夸张。哇，完了！哇，被那个狙击贝蒂。我靠！狂狙猛狙哇，死定了！我靠，死定了！出不去啦！那口水怪也太痛了吧！为什么啊？怎么我们两边战力差这么多？他们俩怎么都那么的痛？完了，我还传给大家，哎呦，快，富哥姐，完了，狙，哇，直接飞过来收割啦，好扯好扯，怎么那么的厉害啊，各位，他们的每一只都痛到一个歪歪怎么会这么痛，傻眼太痛了吧，我的天，来了各位，好，走起，怎么会如此？可以，十人战队，十人大战。刚那一组的话，真的还蛮可怕的，他们那个每一只那个伤害炸到我们这边的那个角色，那角色像是被那个切豆腐一样啊，直接融化。日本派大星。哦，这次轮到我们发火了，我发疯了。哦，包夹包夹，5v5就是要打包夹。
啊，猴猴狂跳哎、欸，狂动哦，交给猴子就好啦，各位，交给猴子就好了，真的、欸，好了啦，你走不去了啦 ，Mr. P， 你走不了了。哇，我这个喷雾也是爽。哇，哎、欸，我们快要，我们现在快跟刚刚那场把一样了，是吧？因果循环啊，各位。这把我们可以哦，我感觉这个城堡人在当战犯哦。哎呦，好险我，哎、欸，不是，哎、欸、呀，我靠，大姐，他把我困住啦！我刚那边一大堆老鼠，他把我困住了，各位。拿来输，对啊，我觉得那个城堡人在搞、啊，城堡人来送的，可以，超好笑。我刚刚在逃脱那些老鼠啊，结果我们的那个雅雅、啊，在我的那个退路的部分啊，给我中了这个墙壁啊，我直接傻眼，我直接在原地不能动，太好笑了，怎会如此？他是不是其实看我不爽很久了？他想要送我到那个地狱去，这样子来啦，各位，下一把。我觉得每一次玩这个五 v 五的模式啊，中间这个地形啊，都会是这个冰块地形，超滑溜的，根本就被打烂，你知道吗？傻爆眼！呦呼，呦呼！哦，哎、欸，我没有杀到、哦，我以为我有杀到、欸，哎。都已经那个了，我艾尔弗隐没这个、啊，管一下。哦，有，虽然我死了，但是你贡献一个一换一，没问题。biu 人，我靠，这是艾尔弗隐没也飞太远了吧，太危险了吧。哎呦，先走！啊，怎么这么快变6-4了？我们也要继续持续杀人啊，孩子们！哎、欸，帮一下！我靠，哎、欸，还没死啊！哎、欸，有心跳，死了！好了啦，史派克，没啦！欸、有凯特哎、欸，新角这么快就出现了，那看来是有钱人了，各位。哎呦，完了完了！啊！哎、欸，啊！没事没事没事，那是凯特一直在那边玩兵哎、欸，跟猫猫一样哎、欸，卡哇伊、欸。可以，去死吧！再一个击杀，全部灌上去就可以了。15000打头哦，不用了，没问题，解决。可以，但这个模式的话，我觉得踢球的好像会比较激烈一点。毕竟踢球的话，你要五个人想办法突破五个人战线，然后去把那个球踢入网，确实还是比较困难一点点。好，来了 ，Go Go Go！看看看看，哎，你有没有发现啊？我自从就是知道那个中间那个滑冰会让大家变体康，我都不太会走中间，绕个路哦，不要一定要去走那个体康之路哦，那个走上去很难动哦，感觉很多人呢这边，哦没有，我觉得居然是先被对面先杀，我的天，你看，哎，我怎么也自己走进去了？我靠！我怎么自己走，不知不觉就滑进去了、欸，那个东西也太可怕了吧！不知不觉就滑进去了，哦，加油，范哥哥，哎，哦，好险！对面的火力，哇，体验到了，超恐怖哎、欸！我的妈、啊！
哦，他打烂了，贯穿了，完了，不行了。快快快！一举歼灭，一举歼灭！有有有，有歼灭，有歼灭的感觉了。一波冠，这一波会战得五分。你看看，变体康状态了，超滑超滑。哦、oh, ，nice。哦，我死了。加油啊！我们半个格斗不动了。哦、oh, ，喷烂喷烂。他们应该蛮残血的，大招不知道，范哥哥自杀喽！哇哇哇，对面的范比较屌，对面的范超级屌，完了，我们的范踢完一次，比发现比不上别人之后就挂机了，要不要这么上智？老哥还有机会哦。哦，快没机会了，快没机会了！哇，这把打得很那个哎、欸，你来我往哎、欸，还敢起飞啊？哦，慢慢来，慢慢来，我们可以稳住。他们急了哇！好，果然我的饭有问题。没关系啊，他踢不赢对面已经很难过了，不要再这样讲他了。好，那今天的话呢，我们的一月一号啊，把我这个2024年第一站，我们的积分争夺战5v5，哎，这个运势如何呢？大家喜不喜欢这个模式呢？可以分享一下啊、哦。那今天就玩到这边了，我是小朋友，大家拜拜喽。